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杂头杂脑，台语安尼写，杂头杂脑，笨头笨脑，傻乎乎，迟钝不灵活，台语讲杂头杂脑。伊都安尼杂头杂脑，唔知爱变通，人起来嘛袂晓按耐，因头家是头壳冇咧烧。伊虽然戆骂骂，杂头杂脑，但是伊至少袂讲骗。伊就是戆戆巧，虽然看起来杂头杂脑，其实是鬼头鬼脑，出头真多。杂头杂脑，嘛会使干那讲两字：杂头、叉叉、蛇蛇、杂头无变巧，安尼做无头路。杂头的杂，杂钱、杂白、杂通通。或者嘛卖菜真实在，咸菜红，拢得了真杂钱。你只声报着啊！做这件买卖，拢唔免扣税，拢是赚10-8个。夜市办活动，好康的大风送，每一单的大头人客拢钱价杂通通。杂是白音，文音是实。我这个朋友虽然有较杂头，但是做人做事脚踏实地，实实在在，是一个会当信任的朋友。今仔日的台语字，杂头杂脑，实在真趣味。